长久以来，很多人认为恒星死亡只会安静消散，太阳晚年也将缓慢膨胀成为红巨星，最终褪去外层外壳，留下一颗平静的白矮星，不会发生惊天动地的爆炸。但这仅仅是单颗恒星的结局。一旦白矮星身处双星系统，持续吞噬伴星物质，抵达临界质量之后，整个天体将瞬间引爆，发生 RA 型超新星爆发。在我们3维量化危险榜单之中，白矮星与 RA 型超新星综合得分17分，榜单排名第6，危险程度全面超越上一集13分的红矮星。大家好，我是阿航，先公布本期分项打分：杀伤半径6分，毁灭机制6分，潜在威胁5分，总分6+6+5等于17分。今天我们就拆解白矮星的演化命运，揭开 IA 型超新星这场足以横扫数十光年的恒星级大爆炸，弄清楚它的毁灭能力究竟强在哪里。一颗恒星最终演化成什么残骸，完全由它诞生时的初始质量决定。如果恒星初始质量小于8倍太阳质量，恒星核心无法点燃持续的碳氧聚变。当氢氦燃料耗尽，恒星会进入红巨星阶段，外层大气持续膨胀抛散，恒星的外壳物质向宇宙空间飘散，最终只剩下被引力强力压缩的致密内核，这就是白矮星。我们的太阳数十亿年后的终点，就是一颗碳氧型白矮星。白矮星是一种极其特殊的致密天体，它不再依靠核聚变产生能量支撑自身引力。普通恒星依靠核心聚变向外的压力平衡向内的引力，当聚变停止，支撑消失，物质会被引力不断挤压，维持白矮星不继续向内坍缩的力量叫做电子简并压，属于量子层面的效应。简单通俗解释，根据泡利不相容原理，电子无法占据同一个量子状态，大量电子被强行挤压在一起时，会产生一股强大的排斥力，抗衡引力收缩。电子简并压有一条不可逾越的红线——钱德拉塞卡极限，临界质量约 1.44 倍太阳质量。重点记住一条关键特性：普通物质质量增加，体积会同步变大，但白矮星恰恰相反，质量越大，体积反而越小，更多质量带来更强引力，强行压缩星体半径。只要白矮星总质量稳定低于 1.44 倍太阳质量，电子简并压就可以稳定维持星体结构，不会坍缩，不会爆炸。孤立存在的白矮星没有额外物质来源，会持续缓慢向外辐射余热，慢慢冷却，经过上千亿年时间，最终变成冰冷黑暗的黑矮星，全程安静稳定，不具备大范围杀伤能力。真正恐怖的是处在秘境双星系统当中的白矮星。银河系超过半数恒星都诞生于双星多星系统，2颗恒星互相环绕旋转，系统内质量更大的恒星演化速度更快，率先耗尽燃料，抛掉外层外壳，率先变成白矮星。如果2颗恒星轨道距离足够近，当另一颗伴星演化到红巨星阶段，恒星外层物质会突破自身，落稀半。白矮星强大的引力会源源不断掠夺伴星表层的氢气、氦气，气体沿着螺旋轨道落在白矮星表面，形成明亮的吸积盘。物质持续堆积，白矮星的总质量缓慢上涨，星体持续收缩。当质量无限逼近 1.44 倍太阳质量临界点，引力终于压倒电子简并压，星体内部碳氧原子核被高度挤压，瞬间触发失控性全域热核聚变。短短数秒之内，整颗白矮星全部核燃料同时点燃，巨大能量彻底冲破引力束缚，整颗天体完全炸碎。EA 型超新星就此诞生。这里纠正一个流传很广的关键误区：IA 型超新星爆发之后不会留下黑洞、中子星残骸，整颗白矮星彻底解体，所有物质以每秒上万公里的超高速度向四周抛洒。我们常听说的大质量恒星坍缩超新星，则是恒星核心坍缩，外层被炸飞，中心留下中子星或者黑洞，二者形成基质。残骸状态有着本质区别，千万不能混淆。我们先来直观感受爆炸能量规模。一次 IA 型超新星瞬间释放的能量，等同于太阳100亿年一生辐射总能量的数十亿倍。爆炸峰值亮度能够短暂超越整个星系数千亿颗恒星亮度总和。爆炸产生高速抛射物，巨量伽马射线、X 射线与高能带电粒子向外全方位扩散，形成巨大冲击波。以爆发中心为原点，半径数十光年内，所有行星都无法幸免。如果一颗类地行星处在距离超新星20光年范围内，爆炸高能辐射率先抵达，
瞬间摧毁行星臭氧层。随后高速物质冲击波冲击大气层，大气被持续剥离，地表生态系统彻底覆灭，海洋蒸发，岩石熔融。哪怕是气态巨行星，外层大气也会被大量吹散，行星结构遭受永久性破坏。不同于小行星瞬时撞击，红矮星长年累月缓慢侵蚀。艾叶型超新星是一场短时间内完成的全域侵袭，短短数百年时间，冲击波席卷整片星际空间，清扫沿途所有行星系统。但它同样拥有能力上限，杀伤边界局限在几十光年内。冲击波随着距离增加持续衰减，无法跨数百光年造成有效杀伤，更加不可能瓦解恒星本身。这也是杀伤半径无法拿到更高分数的核心原因。接下来我们逐项解析3维打分：17分完整评分逻辑，杀伤半径6分，满分10分，爆炸有效，毁灭区间可达数十光年，能够同时摧毁一套乃至多套临近恒星系统内的行星。对比红矮星仅能影响自身行星系统，覆盖范围实现巨大跨越，但是冲击波能量持续衰减，无法完成跨百光年打击，因此无法拿到7分以上。毁灭机制6分，满分10分，爆发属于全域热核爆炸，辐射加高速物质冲击波协同杀伤，短时间彻底摧毁行星生态，剥离大气层，熔融地表物质，毁灭效率远高于红矮星缓慢的耀斑侵蚀。短板在于只能摧毁行星级天体，无法撕碎恒星。毁灭模式是一次性爆发，爆炸结束之后不再持续产生杀伤效应。对比后续能够持续1万年输出喷流的天体，存在明显差距。潜在威胁5分，满分10分。第一，银河系内双星系统数量众多，存在大量能够演化出 IA 型超新星的候选系统。第二，爆炸前征兆有限，当白矮星持续袭击伴星物质，质量逼近临界值时，人类很难精准预判爆炸确切时间。第三，存在规避可能性。天文观测可以筛查太阳系周边数十光年内的双星系统，提前锁定危险目标。目前距离太阳系最近的潜在 IA 型超新星候选天体远在上百光年之外，短时间不会构成威胁。3项相加6+6+5等于17分。我们纵向对比榜单前3位登场天体，直观感受差距。8分。小行星与彗星一次性撞击，破坏局限单颗行星地表，可预警，可拦截。13分。活跃红矮星高频超级耀斑，数百万年持续侵蚀行星大气，威胁仅限自身恒星系统。17分。双星系统白矮星 IA 型超新星一次性恒星级爆炸，杀伤范围拓展至数十光年，能够同时摧毁多个邻近行星系统。小行星的危险是单一星球局部灾难，红矮星的危险是单一恒星系统内部慢性死亡。IA 型超新星是能够席卷一片星际区域的集体浩劫，这里也要做好区分，不是所有白矮星都具备威胁。宇宙里绝大多数白矮星都是孤立天体，安稳冷却，不构成任何大范围危险。只有处在秘境双星体系持续袭击物质的白矮星，才拥有引爆 IA 型超新星的能力。单纯孤立白矮星不在本次上榜的危险范畴之内。第5部分，真实观测案例。IA 型超新星的宇宙观测价值。IA 型超新星还有一个特殊身份，宇宙标准烛光。由于触发爆炸的临界质量固定，所有 IA 型超新星爆发的峰值亮度高度统一。天文学家依靠这一特性测量遥远星系距离，也是当年发现宇宙加速膨胀的关键观测依据。人类历史上肉眼能够观测到的超新星记录里，有部分就属于 IA 型。近代天文通过望远镜，常年在河外星系观测到大量 IA 型超新星爆发。假设在距离地球30光年位置发生一场 IA 型超新星爆发，后果不堪设想。臭氧层被高能辐射彻底击碎，地表暴露在致命宇宙射线之下，复杂生命几乎无法存续。幸运的是，天文巡天确认太阳系周边50光年内暂时不存在满足爆发条件的秘境双星白矮星系统。下一期榜单继续上升，总分21分。第5名，中子星、脉冲星与磁星。万亿特斯拉级别极端磁场能够直接撕碎原子结构，堪称宇宙致密炼狱。关注我，我们下期不见不散。